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帮我叫辆救护车吧。哎，陈妈妈，最近连续高温39度的天气，热得跟在火炉里烤一样。就在刚刚没一会儿的功夫，医院就接收了好几个热晕的病人。中暑晕倒真的不是小事情，严重的会引发多脏器功能衰竭，确诊热射病的死亡率达70%以上。真不是跟你们开玩笑，那脏器就像被挤过一样。特别是那些即将要军训的姐妹们，你们要在一年中紫外线最强的月份，在大太阳底下高强度训练，每天暴晒8个小时，整整晒10几天，简直就是人间炼狱。别以为忍一忍就过去了，军训中暑身亡的事件每年都有发生。作为一个经历过3次军训的学姐，尝试过网上各种军训降温好物，这次的是我用下来最刚需的，特别是最后一个真的很实用。军训不想遭罪的热气食品一定要码住，喊不喊那个即将要军训的姐妹进来看啊，随便你们。第一个，帽檐止汗贴。哇，这个真的就是流汗人的福音。它这个里面啊有一层清凉贴，既有止汗又清凉。就我们军训啊，10天半个月都戴同一顶帽子，那脑门出的汗呀，帽子捂半个月都臭了。别人军训完闷了一额头的痘痘闭口，你军训完脑门上还是干干净净的，啥也没有。贴了这个止汗贴啊，就算你是涂了防晒粉底，哎，它也不会蹭的帽檐哪哪都是，而且它才几毛钱一个，一天一换都不心疼。第二个就是这个6神花露水，必须是这个蓝瓶装的啊，其他都不好使。这玩意儿啊，3重薄荷，不仅降温还去温。军训的时候啊，你就装一个小分装瓶给它揣兜里，冬暖就唰唰，你给它喷2下，哇，简直就是行走的空调，蚊子看到你啊都得绕道走。第三个，冰丝速干衣，军训的出的汗啊，懂得都懂，就跟那下过大雨一样，衣服啊都能给它拧出水来。而且啊，有些军训服发下来的时候没有洗干净，很容易导致我们皮肤过敏，所以就把这件速干衣穿在军训服里面，哎，凉快又吸汗，没有汗臭味，还不怕过敏。最后一个，蛇粉，这玩意儿我愿称它为夏日之光，自带冰凉感，就拿它随便在手臂上扑一下。这种感觉就是那种瞬间掉进冰箱里面，特别冰凉。军训前啊，你就在你的头发上像我这样子给它铺上一层，等你站军姿的时候，那小风一吹，直接凉穿你的天灵盖。说脚汗的，你就给它在鞋子里面撒上一点，整个军训人家热到起飞，你嘎嘎爽到起飞。这几样清凉好物你们一定要备上，别再傻嘚嘚的站军姿站到中暑啦。你们还有什么想知道的军训好物，记得评论区留言。